站里边怎么样？跟我汇报汇报。还是老样子，楼站和刘柱还在天天斗呢。他们俩呀，每天不是比谁跑得快，就是比谁耐力强。我都跟他们说了，等师傅回来，全部都给他们碾压了。他俩听了还来气。你说这俩，哎，楼站严格还是严格了点，不过这脾气吧，倒是变了很多。 你跟师傅讲一下杨芷的事情。好、哦，师傅，上回杨芷不是说她快结婚了吗？现在已经准备办婚礼了。我说怎么着也该找师傅回去给她当伴郎，不过她可能也知道师傅你回不去。最后你猜她找谁了？找大刘。嗯。楼站刘柱都给气坏了，找楼站去了。那大刘不得气疯了？对呀、啊。<laughs> 对了，师傅，还有一件事，我听说呀，咱们有个老朋友，去考消防员了。谁呀、啊？我觉得师傅猜不到这个人是谁。老朋友？谁呀、啊？蒋哥<阁>。蒋哥考了消防员？对呀、啊，他说是因为什么烈焰青春，因为我们让他找到了人生的方向。你说这事儿整？ 讲课都考消防嘛，行了，早点回去睡吧。师傅，这么长时间，你也没跟南初姐联系吗？别管我的事了，赶紧睡觉去，走了，走吧。 一九九六年三月二日，晴。老板，今天我就不向你汇报工作了，跟你汇报一件高兴的事情。上次回家探亲之后没多久，小南发现自己怀孕了。我每天数着还有多少天可以回家，想着未来我们一家三口嘻嘻哈哈的那一天，我就觉得我真的好幸福。我想着。 一九九六年三月六日，星期三，大雨，快崩溃了，脑子像要炸开一样，吃下去的所有东西立刻觉得恶心，吐出来。新闻上说森林大火已经持续了三天三夜，很多消防员都没能出来。李学军，你不在这里面对不对？你一定要回来，否则我会恨你一辈子。 我知道你一定会，所以我也要告诉我自己要坚强。从今天开始，吐多少就补回来多少。宝宝的健康比什么都重要，这是我们的孩子。学军，我在家里等你回来，你一定会没事的。